角的东西给它抠。不是你这个真动啊！它真的，我刚才看它就是那种。怎么整啊？这样不会动，不是找服务员吧？动的这么。去找服务员吧，服务员啥时候出来？那拿个铲子，拿铲子，拿个什么棍儿也行啊，能给它抠开也行啊。这个应该动的当当的，不是动当当。Next. Next. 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暖暖的眼泪跟寒雨混成一团。Next. 冰糖大树，冰糖汽车，冰糖路牌，冰糖自行车，冰糖电线杆子，冰糖变压器，冰糖路灯，冰糖大门，全是冰，冰糖垃圾桶，这家伙。Next. Next. 看我身后的衣服你就知道了，这是刚洗不到10分钟的衣服，看这裤子冻的都能站起来了，这是杠杠的硬，衣服上都结满了霜花，还有冰溜子。这个时候你就不能用力的掰它，因为你要是太用力的话，它就会断掉。我敢保证，如果你要能来东北农村住上半个月的话，你一定会改掉边上厕所边玩手机的不良习惯，因为 Next. 没有办法，我就是这么强大，追不上我吧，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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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Next. Next. 就出不来了，还有这个。Next. Next. Next. 这耗子出门都没带脑袋，这一看就不是咱东北耗子。大冬天舔铁，完了吧？滴溜这儿了吧 ？Next. 告诉修马车，我今天不去了。拍上了呀？你拍上了。他这一出来就动了。这小了啥？Next. 小虎，宋德福，你怎么的了？啊？快走吧，回家吧。 Next. 完犊子了！慢点，慢点。Next. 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Next. 停！天空是蔚蓝色，窗外有千纸鹤，陪我弹琴写歌，每一分每。Next. Next. 在东北，脑瓜上霜可以理解，那屁股上霜是因为啥呢？因为啥呀？太能看出来了。Next. Next. 朋友都看一下啊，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因为冬天呢非常冷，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非常的暖。Next. 雪花里飘着东北人的梦，大秧歌扭出
Next. 们家对我少了一些甜蜜，看似很正常的语句，但透着距离。我不知道该怎么对你，也许是成长的关系。我没事，每个都告诉自己，我还是很爱你的，只是 lonely。不知道微信什么时候开始没有表情，你的上班时间多了，没有那么多的高兴。Next. 我打谁呀？我这谁？来。这玩意儿是电呐！我说楼房咋炉子？再说这他妈叫小太阳，你像傻逼似的告诉我是炉子。Next. 墩墩墩，喂，墩墩墩墩墩，墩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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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墩。Next. Next. 这风你就怕擦不到你们这儿。Next. Next. 你说你这鱼是真调皮，在水里边就好好待着呗，非往上跳，这下好，刚露头冻上了，就是这么快。不过我也挺快啊，我跑得快，跟我走吧，晚上嘿嘿炖鱼。Next. Next. 18掌只练会了第一招，打得过就打，打不过我就跑，武林争斗是是非非恩。Next. Next. Next. Có sai đâu anh à, để cướp xe hoặc bà già sẽ cho biết là ông bà ta nói đâu có sai đâu anh à, đời anh đi sau tên ta rồi anh thấy. Next. 什么是东北的泼水成兵？今天我给你们看一看，来。Okay, ready? Next. 的朋友都看一下啊，这就是我们东北的坐便，因为冬天呢非常冷，坐在这上面呢就不会冻屁股，非常的暖。Next. Next. 嘚瑟没事，出去玩，这给你冻的啊 ！Next. 北方的冬天有多冷，南方的朋友也许都不信。看到没？早上醒来一睁眼，车冻上了，上班去不了了，嘿嘿，继续睡。Next. Next. 忽然下的一场雪，飘得那么纯洁，将我埋葬在你。Next. 听见你说朝阳起舞。Next. Next. 做梦都想不到，来时候好好的，回不去了。Next. 那鸭子冻冰了。就觉得可怜，给救上来了。Next. 学会了没？行，这太瞎了，有个婆婆呀！啊，来，我给那个大打，等会儿，等会儿。拉开。Okay, ready? 这啥一下完了。Next.
我就等我泡面放外边凉快凉快，结果这他妈凉快成这样式的，这怎么吃？你说这怎么吃 Next. 哎呦妈，真恶心！大白啊，我在洗几缕衣服呢。啊，我把你晾出去了。啥玩意儿？完了！这啥呀？这是啊！不好意思啊，你咋好意思笑的呢？那还不去解冻去啊 Nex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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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来工作那都是亡命之徒，能出来约会的那都是真爱呀。Next. 温馨提示啊，空房子不搁家住的，冬天一定要看好自来水。牙那屯王大夫家。Next. 好了。哎呦我操，这都会说我干？那个后面还能整。Next. 我告别南半球，奔向北海道，又化作那昼夜的飞鸟，将你拥。Next. Next. 甜的，我不信。来吧，这就可甜了，快尝尝，快尝尝。不用我，尝尝。哎，你刚才咋说的？你不是说北方不冷吗？快乐就是当你，快乐就是。我就问你，你服不服啊？我就问你服。Next. 且牧羊犬都被冻成羊了，但唯一好地方就是成功混入内部。杨村投来的目光，明显杨洋都感觉到了这个内鬼。这嘴巴还真有点像，不敢相信自己的阳精。Next. 舔一下能不能冻住？你舔试试呗。啊，你舔一下。哟，我操，我操。操！我操！我操！这能冻住啊？